请上二楼，好吧，那我们去看吧，上二楼去。手都全用手画出来的，这个工艺，这全部手工画的，全手工画的，哦，这都风景的，这个叫纸墨艺术。嗯，看这上面的建筑，然后他们的。说这个挺，哎呦妈呀，排队挺那个的，挺网红的，排队。等会儿吧，现在刚吃完饭就算了吧，你去拍九曲桥吧。很多吃的。对，城隍庙馆那个以前是这最老的是这一家。九曲桥，我们先去九曲桥吧。哎呀，这边才好嘞！哎，这是九曲桥，今天人特别多，然后走到背面的话，拍的这个景是特别好看。啊，这边还稍微安静一点啊。啊。卖什么馅的？啊？豆沙馅是最经典吗？对吧？就买豆沙馅嘛。这个10块钱一张，那我们先进去吧。那个城隍庙的庙，很多人都到这里来拜财神，还有月老，还有什么仁昌菩萨，所以求学业的，求财，对，求财，求学业，求婚姻。这个庙一直说还蛮灵验的啊，你可以去烧烧香嘛。财神殿就在这吧，是在这点香，大家都在这里，香炉在这里点香。好了。
那边也可以出，也可以出。从我们要走一走，走了多长时间？走了2个小时，2点半，差不多吧。2点半，好。